对上帝来讲，就是讲啊，你已经犯罪，我就开始安那有救恩要来救你。毋是到以色列时代，才开始讲安那，才开始讲我要甲你救。哦，所以你也看创世纪内底吼，上帝就甲讲啊，讲啊，伊咧出活做啊时阵，甲迄个妇人人吼，伊就甲讲安那，你做啊安那，含这妇人人安那，后代安那，互相有关系。啊，所以你要看足奇怪。咱咧讲，阮嘛讲，查甫还有啥物会讲女人，就表示讲，以后即个救世主的出世是安那，非常的特别的出世，吼、哦，毋是像咱一般的人嘅正常嘅出世安尼吼。啊，所以就是讲代表讲安那，即个人嘅出世足特别，所以到尾啊就是安那，咱咧讲安那，童女吼，在媳妇出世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因安尼就开始安尼传啊，对安那。对亚当夏娃一直传到哪个时代，到哪个哪个哪，把所有的人拢毁灭了去啦。哦，啊，从迄个哪因这因这代到尾因这代嘛是安那，都开始败啦，哦，都开始败。所以到尾上帝讲，一直找一直找，找着啥物啊？找着阿伯拉罕，哦，就开始找着阿伯拉罕。所以上帝就讲安那讲，万国要因为你阿伯拉罕的后裔，不是因为阿伯拉罕哦，因为你的后代。有一个某一个后代，吼、哦，要得到安那，要得到祝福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这个人就是安那，这个人就是以赛亚，吼、哦，就是以赛亚，所以就开始，选着阿伯拉罕，啊，伊的后代，阿伯拉罕是啥物人？哦，是以赛，以赛是啥物人？是雅各，吼、哦，雅各，是几个？十二个。是十二个支派，来，啊，十二个支派来，即下就代志大条啦，吼、哦。即、这个比赛要对倒一个支派出，正常是安那，爱等大鼎，所以哪个大鼎啥物人，有来去接个？刘辩，吼，刘辩啦吼，啊新的话你甲换做刘辩，拢较好听啦，换做较好听。哦，刘辩，结果安那，刘辩做了无好个代志，哦，就甲安那，甲哪个个说伊也学袂来，所以安那，哦，伊就失去尊敬。啊，第二个啥物人？利未西面哦，因这两个，因这两个本来来着活着，因到尾是安怎？哪个查某囝甜呐？哦，去互受侮辱哦，啊，到尾也是安怎？两边已经和解，讲好啊，讲啊，我来甲伊娶，啊，我来甲你照恁的礼数安尼和解了，结果到尾安怎？利未甲西面搁安怎？搁去甲对方害死，所以这着安怎？这着原因唔对啊，咱着和解了。哦，啊，就好解了，就代志就煞啊。结果因两个安尼做，所以到尾安那，因这两个嘛失去安那，失去大个囝尔。所以来，伊啥物人个心情？第四个就是犹大。哦，所以就到尾就讲啦，有早拄犹大这个声来吼。啊，所以当哪个要死个时阵，伊就伫遐祝福，就讲安那，讲迄个安那。哦，鸡必不离犹大，迄个鸡是两个头。地龟吼，地龟台语你茫读做啊，茫读做龟啊，伊遐读做鸡，哦，鸡啊，哦，迄鸡是啥物意思？龟就是阮即摆咧讲的鸡啊，哦，上圆下方，啊，所以物件上圆下方，古早时代就是安那，上圆下方迄个鸡啊，这个就是咧做鸡啊，啊，代表啥个？代表宽平，哦，代表宽平，啊，较早的中嘛是安那。也是代表宽恕，哦，所以台语的圣经，伊就直接教义示范，所以咱翻台语就是安那，教义示范，伊唔是安那讲安那，哦，家无离开犹太，唔是伊就讲宽恕无离开犹太，直到安那，迄、那个世路就是安那，四边安尼来，吼、哦，安那万民拢要归属，哦，所以伊只就讲，即下已经宣告啥物来，宣告犹太啊，吼、哦，宣告犹太。啊，犹太来过，代表一直生，一直生，生到尾就安那，来拣选着啥物人？亚西，哦，亚西，哦，啊来讲安那，讲要对亚西啊啦，对亚西的根发一条枝，啊，条枝安那结果子，啊，上帝的灵安那要伫伊心中，哦，所以来就拣选着啥物人？亚西，哦，啊，亚西嘛是安那，嘛是交够足济鼎，哦，足济鼎，所以来伊就到尾就选着啥物人？选着代表咱。顶礼拜较有讲着讲迄个去甲抹油吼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撒摩尼去甲代替抹油，所以来着发生伫啥物人身上，就到伊代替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上帝有讲讲，我要伫安那日子啦，到我要甲代替兴起一个安那
公字的字啦，吼，你若写国字是写啦苗语，吼，啊，其实就是安那一个树枝就对吼，一个树枝吼，啊，伊要安那要有掌权啦，要有智慧啦，吼，啊，要去统治整个世界，吼，所以就安那，所以这米赛亚出现到啥物啦？到台北的新疆嘛，吼，啊，所以就是讲，哎，台北的后代，吼，啊，因为安那以色列人的历史写写拄啊到安那。台北上车尔啦，所以来就无讲啥物来，吼，就讲到台北尔吼，啊台北的现代吼，啊所以这嘛造成安那，造成每一个时代拢有啥物人，拢有人讲安那，哎、欸，我是台北的后代吼，我就是圣经所写迄个弥赛亚吼，啊这个代志到倒较无去，你敢知影？哦，我正先甲咱讲讲，到安那，到罗马政府，甲迄个安那。把耶路撒冷，就是讲公元七十年的时阵，把耶路撒冷烧掉，唔只把耶路撒冷烧掉尔，把因所有的啦，全部拢把你烧去，全部拢烧了了了，你就唔知你啥物人啊吼，哦，过几个几代就安那，伊全部无留了，就安那，就拢散去啊，所以就无人搁伫遐讲啊啦，你伫遐讲，哎、欸，啊我是迄个台北的子孙，你要哪证明你是台北的子孙？伊无族谱啊。哦，古早都毋是像即摆讲过会当量经验的，哦，较早时阵无安尼，所以就规个全啊无，哦，所以到遐无，哦，啊，所以伫耶稣迄个时代有非常非常侪人拢安那，拢咧讲伊是安那，伊就是迄个圣经所写迄个啥，迄个弥赛亚吼，啊，耶稣嘛是，哦，耶稣嘛是讲啊，圣经安那，遐旧约就是咧创啥，就是咧证明我啊，吼，所以。耶稣伊嘛是安尼讲，但是安那，迄个时代百姓呐，有咧相信。啊，再来，咱来讲，哎、欸，这个人要出世吼，伊先阿头先讲，这个人要出世安那，有一个兆头是啥物？有一个安那童女怀孕，咱正讲诶，在圣路怀孕吼，在圣路就是讲还未结婚诶人生囝吼，啊，咱未使讲还未结婚诶，爱讲安那，伊无和查甫人发生关系。来生囝，伊是迄、那个意思是安尼，吼、哦，啊无讲啊无结婚生囝一大堆啊，吼、哦，即摆无结婚生囝一大堆，坐到哪耍嘞吼？但是伊原来意思就是安尼，就讲、是、哎，无嫁查甫人有办法，但是伊生囝，即个表示讲即个人的身份啦，非常的特别，吼、哦，啊所以就表示讲哎，耶稣伊的道路怀孕就是讲伊毋是啥物人，伊是咱人是安那神上帝对啦，吼、哦，所以上帝对啦。吼、哦，照着安那，照着玛利亚的腹肚，安尼也生出来，吼、哦，也生出来。所以，伊则着搁一个着讲，哎，伊是安那动物关系，啊，搁来搁有指定啥货？伊出世要伫倒一个所在，要伫伯利恒，吼、哦。所以，迄个米迦书内底就写讲，伯利恒伊发他啊，吼、哦，你伫迄、那个。伊整个城内底是上介小的，但是安那以后一个君王要对你遮出来，要来掌管。啊，为啥伊会写变面人伊发他？吼、哦，这个变面人，搁叫做伊发他。吼、哦，但是伊会写变面人伊发他有一个意思，就是讲啦，吼、哦，伊可能有较少人知讲，其实以色列地有两个变面人啊，吼、哦，有两个所在拢叫变面人。啊，所以是要对倒一个所在出事，就是对伊法他，哦，对伯利恒另外一个名叫伊法他迄个伯利恒啊出事，所以就甲写安尼个。就比如讲，哎、欸，啊，咱台湾有两个所在拢叫永康啦，吼，啊，倒一个永康，哦，对宝鼎头迄个永康，哦，永康古早名叫宝鼎头，吼，哦，所以就同款迄个意思，所以就讲，哎、欸，伊个地点嘛是安那，嘛是甲伊讲出来吼，啊，搁即个安那。即、这个弥赛亚来的时阵，伊会安那，伊会行足侪神迹啊吼，像咱拄则笑讲车名安那，会看字啊，拜卡会行路啊，下教会安那，下教会讲话啊吼，拢有遮。哦，所以即个安那，即、这个弥赛亚有遮个安那能力吼，啊，所以咱等下甲对照，咱就知影。吼、哦，啊，再来就安那，即、这个弥赛亚伊要怎么安那？要怎么耶路撒冷？哦，撒加利亚书。有记载讲，伊要这个耶路撒冷是安怎入？骑驴啊，哦，骑驴啊入，哦，啊，咱等下安那看耶稣吼，伊安那也骑驴啊去，啊，到尾啊，这安那
这个啊啦视频内底有写，伊个脚甲手个啊啦，用擦空特定啊啦，用电视，哦，啊比赛啊死个时阵啊啦，伊只两个啊啦，分个财产，分个啥，外衫，啊内衫啊啦，卖本钱，有内衫一领来，规个两条个，所以啊啦，用门外口个，哦，这个古约圣经就拢解写，哦，拢解写个，而且哦。伊死的时候，咧奉献的时阵，伊一根骨头就安那，拢无断，哦，拢无断，哦，这是啊。啊，到尾啊，伊死的时阵安那，含西人大聚会，含迄个财主好业人大聚会，哦，啊，我是讲，哎，咱古庙内底有三百几个，我快跟这几个甲因讲啊，来好啦，看咱含安那，耶稣的出世来甲安那对照一下，啊，咱先来讲一下，讲哎。为什么这个弥赛亚哦，这个抹油的吼，一开始抹油的时候呐，咱都讲有三种人的抹油嘛吼，祭司、先知、君王哦，啊所以呐，祭司，咱来讲耶稣，耶稣伊嘛是祭司哦，迄、那个你啊话讲迄个诗篇内底就甲讲，讲你是照着啥货，列祭司级的典主哦。甲伊共款，就伫说，就你也看，迄个老师有在讲啊啦，无老爸，啊无家父，啊无伊个出世嘛，无伊个死，毋知安怎，哦，就是讲啊，这其实嘛是死，哦，就是照迄个定出，毋是啥物定出，毋是阿伦迄个个祭司，阿伦个祭司是安那咱普通个人，所以耶稣即个祭司是安那无共款个，啊讲伊神神的是啥，摩西嘛有讲讲，哎、欸，以后吼。耶和华会在咱中兄弟中间兴起一个先知像我，哦，所以呐，耶稣就是，哦，所以耶稣嘛是先知，啊，即摆拄啊迄个一些的人进就甲承认耶稣是先知尔啦，伊证明耶稣是先知。啊，过来讲啊，君王，哦，君王迄个上帝甲代表你未约是啥货？你的后代子子孙孙永远会做王，对无？但是咱若读古约的历史，以色列就去用啊啦，去用灭去啊，吼、哦。所以表示讲，哎、欸，伊这个王是啥物人要来接？这个应允还未准，还未到的。其实是安那，就是迄个弥赛亚来的时阵，还是耶稣来的时阵，安那要接伊这个啥？接伊这個，哦啊，所以这个王以后耶稣做唔到安那，就到安那到永远，吼、哦，到永远啦。啊，所以这就是啊，就是三个迄个讲，哎，文龙啊，这四啊，身体，这迄个意思吼，咱小可讲一下。啊，咱来讲耶稣的出世，耶稣的妈妈，哦，耶稣的妈妈玛利亚，伊是安那，啊，未结婚的时候，上帝就甲讲啊，讲要让安那做迄个大有福气的人，所以就是安那，伊就怀孕，啊，是伊的怀孕是啥货？就是咱拄只讲安那，童女怀孕，哦，童女怀孕。讲哎，无教人学过来，但是圣经写到足清楚，是上帝的灵，哦，咱有人讲上帝的神嘛，直接伫内底，哦，所以就安那，就是以咱台湾的话，民间俗语讲，这是啥啊？上帝亲身投胎落来就对啦，哦，上帝亲身投胎，哦，哦，落来安尼出世就对，哦，所以你的妈妈伫啊，这个耶稣出世伫倒。伯利恒，亚当因兜因兜住伫倒，住伫加利利哦，迄边那撒勒遐，诶，啊遐离壮远咧，啊是安那伊会走落来遐生，迄个迄咱下礼拜讲，咱下礼拜讲，啊所以到尾伊就讲，诶、欸，真正难啊，伊就伫遐出事，你要是看卖，哦，就等于讲，诶、欸，耶稣伊咱进来讲，耶稣因兜住伫台北啦吼，啊是安那走来台南出事啦，哦，所以就是安那。这都安那，上帝拢摆好。你看，伊即摆住伫安那，住伫台北，但是安那，有了圣经拢写伊爱伫倒出世，爱伫迄个伯利恒。啊，咱家讲啊，爱伫台南，所以就安那，因老爸老母就安那，就走落来台南，哦，就走落来台南啊，生囝安尼，哦，所以真出名。所以这嘛是表示讲安那，这是啥货？这嘛是上帝所安排好的。啊，再来讲。咱拄只讲个弥赛亚，伊会咱行足侪神迹，耶稣有安尼做无？哦，你啊看伊白挂几件偌侪神迹，哦，所以神迹非常个多，哦，啊，所以即个呾，佮证明耶稣是啥物人？耶稣就是迄个弥赛亚，
耶稣入耶路撒冷安怎入？徛路啊吼，咱最近咧，咱即摆查经拢有扫着吼，就讲啊，你甲讲迄个，讲主要人人徛啦，主人路啊就互伊牵去啦，吼，所以耶稣嘛啦徛路啊，啊，佮耶稣有用电视物件无？有吼，电视个手安啦，手啊、脚拢互插着吼，手啊、脚拢互穿过，啊，结果伊咧行个时阵，伊安啦，伊个外衫甲内衫到尾安啦。嘛是互遐囡仔分，吼、哦，啊因耶稣内衫穿一领分领，所以袂分钱，所以只好是安那，两口，吼、哦，两口了分，吼、哦，啊所以安那，伊耶稣作定着分开，吼、哦，啊因较早迄用定时字个人吼，买死安那，做万个上届无爱拖咧两三日，啊因耶稣伊要用定时字，伊讲已经安那，已经是按许日进前啦吼，特别按许日进，所以安那。为着要让伊较早死，所以啦，所以把遐个饭团拢啦、脚骨啦、放落当让伊较早死个。当要把耶稣放个时阵，就发现讲，哎，伊个伊较死去。哦，啊，所以即个叫就是要证明古约所写讲，伊用刑个时阵，伊个脚骨啦，拢无当，哦，拢无当，所以啦，非常个符合内底着对吼。啊，所以伊到尾讲，哎，伊死个时阵，通使人来做伙，安一个好料啦。啊、所以耶稣死的时阵是啥物人去甲担？哦，约瑟，哦，含伊爸爸同名吼，啊，约瑟，迄约瑟是安那？是一个好人，哦，讲义人，伊嘛是一个义人，伊是一个好人。安那，伊甲比拉多讲讨安那，讨耶稣安那尸体，啊，伊藏伫因家的墓园内底，哦，啊是好个人，我含啥个？所以讲拢共款，含古约的迄个拢讲啊拢共款，啊，所以你也是看啊。啊，遮逐条都拢应验的，啊是安那，你还讲毋是？哦，所以就是安拄只讲的，讲以色列人，伊呾看着伊家己，因即摆去用心，伊想讲，哎，我进来等吼，脱离迄个罗马政府的统治的时阵，吼、哦，安尼就好啊，吼、哦，毋免去做啥吼。啊，等于讲，哎，咱几十年前吼日本统治的时阵，咱也当脱离日本人的统治，安尼就好。其他就无咩关系，但是咱拄只讲，上帝所看的咱讲是啥货？是整个人类的人类的历史。啊，你也想看吗？哎，古约内底阁有写呢，古约内底吼，你啊看但以理书啊，吼、哦，啊加着迄个以赛亚书，拢写到足清楚。伊比但以理书啊写个讲啊，对迄个以色列开始起圣殿了的483西人的死。弥赛亚的死，哦，啊，迄个啥物人？迄个以赛亚嘛是安尼写。你啊看以赛亚书53，就是咧写讲迄个以赛亚安怎死。啊，你啊想看嘛？以赛亚会死，又死了后佫活起来。耶稣就是安怎？是毋是迄个时代拄好死？耶稣迄个时代拄好死。所以你啊看耶稣被钉死伫地，迄个时阵拄好啥物？拄好迄个以色列。哦，一边两日了，讲要电梯线电了，哦，要第七层的七，哦，483了，不贵，哦，你要看嘛，圣经写到遐准，哎，啊，就写到遮准时，安那你即摆还阁毋是？迄嘛足奇怪嘞哦，哦，因拢想讲安那，迄个啥物人，迄个弥赛亚未死，但是有约阁足明显，甲你写到安那，迄弥赛亚会死哦，哦。弥赛亚伊来的时阵会死，哦，所以咱就爱知影讲，哎、欸，这个以色列人嘛是安那，足奇怪吼，为啥物到现在伊还阁无要相信，哦，啊，所以咱是安那，咱真正安那非常的有福气，因为安那，咱无生活伫迄个时代，咱即摆已经生活伫遮啦，新约时代唔定安尼，咱个有约，阁有新约者，才通去验证，我就知讲，哎、欸，耶稣真正就是啥物人。就是迄个弥赛亚，吼、哦，就是咱人类唯一的希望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就怕讲，哎、欸，上帝吼、哦，作奇妙吼，福音对倒出来，对以色列出来，结果以色列才怎啊啦？才怎啊无去啊？哦，才怎啊无去？哦，啊，所以咱即摆迄个足侪百姓拢安那，拢在讲，咱福音爱传到倒等于，爱传等于以色列。不但啊，搁把福音用传登以色列，哦，等福音若搁传登以色列了后，整个就啊，
间隔应该就迄、那个，这是咱的预判啊。讲乐团断了，可能啊，可能耶稣就要过来了吼。啊，所以圣经内底就先听话，圣经所写这预言拢应验啊。唯一一个还未应验的是啥货？耶稣要搁再来的日子。耶稣有讲过，这个日子是啥？当时无人知吼、哦。所以你若是咧读圣经的时阵，也是有人甲你讲，某时某月某日，就是耶稣要过来的日子。迄条唔对，迄拢起码拢也是圣经着写甲足清楚。即、這个日安那绝对无人知，着亲像查拉同款。查拉当时买恁兜偷个物件，你绝对唔知，互你知着毋是查拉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同款，耶稣过来的日子嘛是安尼。哦，所以咱来看卖，来公元2000年啦，吼、哦，啊是旧年啦，2012啦，哦，拢伫遐讲安那世界末日啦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世界末日的但是当时安那，咱唔专吼，啊，所以咱只要把安那咱的生活过又好，吼、哦，啊，咱爱有盼望，吼、哦，世界末日嘛无要紧，因咱知安那，主要所要安那，要来拯救咱，吼、哦，所以咱拢唔免烦恼，吼、哦，所以咱就安那，把咱的准备又好，吼、哦，啊，咱就爱讲，哎、欸，过着圣洁的生活，过着安那，伫教会内底安那。也伫姊妹做伙的生活，吼、哦，所以即安尼着日子，咱着安那过了真轻松，吼、哦，莫想讲安尼咧过啥物人的生活，过迄个法利赛人的生活，法利赛人的生活着像安那，迄经学书安尼拢安那，咱咧讲安那属灵，啊，毋是讲咱袂使属灵，咱是安那袂使属灵过头，吼、哦，而且嘛，虽常咧开玩笑，讲有诶教派有人问讲，哎、欸，你圣经读几遍？哦，你今日有读圣经无？你有灵修无？哦，啊，咱足侪人拢嘛，哦，啊无就无要紧，啊，毋是讲无读无要紧，就讲，哎，咱着安那，啊，着莫遐尔重，咱若真正，哎，啊，我无读圣经，毋过安那，我逐日拢伫教会咧聚集啊，即嘛是共款啊。我虽然无读，但是我有照安那，我有照圣经的教示咧行。哦，啊，伊遐法利赛人着安那，圣经读一堆，啊，有照我，有照圣经咧行无？无照圣经咧行，哦，无照圣经咧行，哦，就等于我真解把咱讲一个啊，讲一个台湾俗语，哦，我来讲迄个，饲仔啦，饲仔无论饭，啊，饲爸母啊啦，是圣经，哦，不错有名吼，哦，伊呐法利赛人就是安尼啊，哦，伊到尾也讲安那，讲，哎，你若要安那，以后恁老爸老母的钱摕去奉献哦，无要紧。啊！你以后就会使啦，唔免饲你的爸母啊！你看有够狠嘛？啊！你圣经啦，读一大堆。咱台湾讲了做，读到倒去，读做考察偏去，吼，读做考察偏去，迄无效，吼。啊，所以咱就安那，咱较主要就是安那，要来行伫主的道路当中，吼。啊，所以今仔日牧师的迄个会知啊的分享嘛，正好讲，哦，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啥物上重要？道路，道路才是最重要的，哦，道路。那是重要，伊啊真理个等于知识啊，大家拢会知啊。啊，生命大家拢有生命，但是安那有生命、有知识的人、有知识的人，伊无一定安那有道路。哦，但是你若有道路的时阵，其他后壁遐你就拢有。所以安那道路个是上重要。哦，啊，所以咱以后嘛是改观，哦，咱爱加入做个道路，等等。好，咱今日故事讲到这。好。